这家餐馆竟然有三层楼那么大。今天小编要分享一间位于 KL 吃中国菜的好地方，这里主打正宗的中国川菜，选择很多，你可以跟着小编这样点。第一道红辣椒沸腾鱼，一碗里有超多鱼肉。第二道重庆辣子鸡，炸到酥脆的鸡丁很香很够味。第三道韭菜鸡蛋干，非常开胃。第四道陈麻婆烧豆腐，简直是米饭杀手。第五道金沙玉米，这个一吃根本停不下来。最后再来个红糖糍粑当甜点，香甜软糯。这里的食物分量都很大，很适合和家人或者一大群朋友来吃，不太能吃辣的话也可以要求调整辣度。楼下一楼是叫菜吃饭，想吃自助烧烤可以来到三楼，这里是半露天的，晚上在这里吃都很凉爽，超多新鲜的海鲜选择，而且是无限任吃。小编要特别推荐你这道重庆柴火鸡，在 KL 只有这里才能吃得到，别的地方绝对找不到。这道菜的特点就是厨师用柴火来现做现炒的，然后再焖一个15到20分钟，一打开烟火气十足。这道菜是用20种配料组成，里面的鸡肉是用新鲜菜园鸡，肉质超棒，还有外面很难找到的锅边玉米馍，每个菜都吸满了汤汁，超级下饭，而且超大一锅，6到8个人吃都不是问题。这里空间够大，还有2楼可以给你办聚会，可以容纳300人那么多。爱吃中国菜的朋友，这家推荐给你。不好吃，我买单。